太子心仪我，但太子妃之位却是姐姐的，只因她嫡我庶。后来姐姐被贬入冷宫，抑郁而终，而我嫁给了貌比潘安的新科状元，琴瑟和鸣。重来一世，姐姐将嫁衣塞进我怀里，自己却走向状元郎。我心一沉，她是想与我交换夫君，可姐姐却当众怒泼一壶茶，字字铿锵：邓齐，你有断袖之癖，又与长公主纠缠不清，怎还敢来向我妹妹求亲？被淋成落汤鸡的邓齐尴尬起身，朝姐姐拱手，眉峰微微蹙起，阴柔的好似清风拂过。姜丝妹妹，你的话在下一句也听不懂。她端着清冷倔强的面容，仿佛真是姐姐冤枉她一般。听不懂没事，别再让我看见你，否则你那些龌龊事可就藏不住了。姐姐轻蔑地瞥向她，冷声命家丁将邓齐打出去。邓齐自知没趣，告辞离开，眼中划过一丝不怎么明显的狠戾，却看得我胆战心惊。上一世我无意中撞破他和御前统领核心的奸情时，他便是用这种眼神盯着我的。那之后他将我送到长公主府侍疾3日，出府时我目光呆滞，身上全是密密麻麻数不清的针眼，双腿之间如有火灼。可邓齐根本不给我喘息的机会，他杀了我的奶娘婢女，写下我求助的家书，亲自陪伴我去每一个必须出现的场合。稍有不慎又是事急，他威胁我，若我敢死，他就让姐姐替我陪葬。我只能顺从地与邓齐装作恩爱夫妻，背地里纵容他游走于核心和长公主之间。眼见他手中的权力越来越大，我更加不敢反抗，如同木偶一般麻木地过了几十年。连父亲也没能看出我和邓齐貌合神离，住在深宫的姐姐是怎么发现的呢？因姐姐的冒失，父亲罚她再抄300遍女德。我捧着叠好的嫁衣，小心翼翼叩响了她的房门。姐姐见到我并没有惊讶之色，似乎早知我会来，还提前让婢女备下了我爱吃的点心。她拉着我坐下，将一本小册子递给我，这上面的东西对你入宫后有益。我疑惑地翻开，宣纸上记录着上一世姐姐在宫中见过的人以及他们的喜好与性格，其中琢磨最多的不是皇上，而是谢贵妃。当年嫡姐就是被她陷害，成了废后。阿姐，你既然记得这些，何不再入一次宫门？我相信以嫡姐的能力，这一生她定能斗过谢贵妃，稳坐后位。阿言，天下将变，姐姐有些事需要准备，让你入宫也并不是想你去争宠，而是希望你能在萧明的庇佑下开心幸福的过几年。姐姐顿了顿，而后释然一笑，萧明，他此时是真心爱你的。我听从姐姐的话，以相府庶女的身份嫁给萧明做侧妃。大婚那日，萧明宽慰我，阿言，相信姑，待姑登基，姑一定立你为后。妾身信太子。我依偎在他怀中，听着他动情的诺言，心里却平静的宛如一湾深潭。好在前世与邓齐假装恩爱，积累了不少经验，这让我能自然地回应萧明的真情。不过情不情的一点意义也没有，萧明当上皇帝后会有10多个妃嫔，相比于感情，此刻的我更想要实实在在的权，凌驾于整个后宫的权。我无法像姐姐说的不去争宠，相反，我要牢牢地抓住萧明的心。我将双手攀上他的脖颈，主动将滚烫的红唇贴在他喉间，一寸一寸缓缓向上。萧明忍不住站立了一下，大手捏住我的纤腰，大口大口喘着气。阿言，你就是姑的命。自我嫁给萧明后，他夜夜宿在我房内，很快我便有了身孕。姐姐知道后，准备了许多礼物入宫来看我。彼时她正在为父亲逼她嫁人烦恼不已，因为睚眦必报的邓齐找了几个说书的，将姐姐朝他泼茶之事添油加醋的大肆宣扬，暗讽姐姐有疯病。原本没什么人信，直到大家看到嫁给太子的人是我而不是姐姐时，竟都信了姐姐是疯女人，所以皇室才更换太子妃的说辞。父亲面子上挂不住，就想早点把姐姐嫁出去，可姐姐不仅不肯，还与几名男子组了个诗社，日日在外面流连，没有一丁点世家贵女该有的端庄矜持。连父亲都开始怀疑姐姐是不是病了，给她请了好几个大夫，最后还是给姐姐敲定了一门婚事。我见姐姐发愁，忍不住问，阿姐，是不满意对方的家世人品吗？姐姐摇摇头，轻笑，这一世我这么努力的筹谋，可不是为了嫁人，就算夫家有顶好的人品家世，但终究不是属于我们的东西。她说着意味深长地看了我一眼，伸出玉指轻揉我的眉心，叹出一口气，让你嫁给萧明，就是想你过得舒心些，你偏有这般多心思。我怔了片刻，鼻尖微热，和上一世一样，什么事都瞒不住姐姐。阿姐，我想保护自己，保护你。阿姐明白，上辈子我们都太苦了，只是这条路一旦踏上去，再没有回头的可能。姐姐有些歉疚地看着我，看着我眼里的天真一点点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冷漠和坚定。阿言，好好的等姐姐回来。10个月后，姐姐逃婚离京，我历经艰险诞下萧明的第一个儿子。生产时，婢女翠云说太子很紧张，带着他新纳的妾室一同在屋外站了足足3个时辰。主子，要请太子进来吗？
翠云问。我疲惫地支起身子，坐到梳妆台前为我梳妆。虽然最红的胭脂也盖不住产后的虚弱，但至少让我苍白的唇看上去有了些许血色。我换上一袭红衣，梳好工整的发髻，亲自将房门打开。未曾想，映入眼帘的是萧明拥着小妾低眉安抚的场景。他听见开门声，下意识推开怀中女人，欣喜地跑上前将我用力抱住。阿言，为顾开枝散叶，你辛苦了。说着，他将温热的唇轻附在我的额头上，又动容地捧起我的脸，深情缱绻的眸子似端倪着世间最珍贵的宝贝。我柔弱地从他臂弯里钻出来，娇嗔地轻垂在他胸上，扭捏道：殿下，子轩妹妹还在那呢，可萧明此刻眼里只有我，根本容不下其他女人。再就在，你才是姑的皇后，管旁人作甚？他当着子轩的面将我拦腰抱进里屋，留下屋外美丽的女人在冷风中独自发抖。子轩恨得后牙槽都快咬碎，我看见他风情万种的媚眼一点一点冷下来，最后腾生出无尽杀意，果然和姐姐在小册子中描述的一样。他善妒一冲动，是后宫里最弱的对手。我听翠云说，后来子轩拿着匕首在我院子里的梅花树干上捅出了一个窟窿，那股很近，吓得他的婢女都不敢上前阻拦。看他这副按捺不住的样子，应该很快就会对我下手了。我还真是有点期待。等了3日，子轩终于有所行动。他亲手缝制了一枚助眠的香包赠予我，这一招上辈子他对姐姐用过。只是当年姐姐贤惠善良，见没受什么伤害，便悄悄按下这事，放了子轩一马。殊不知子轩以为姐姐是想借此事拿捏他，早早投靠了谢贵妃，屡次暗害姐姐。刺激他上辈子对姐姐做的那些事，我不动声色地收下香包，拉撒着上面精巧的刺绣，夸赞道：妹妹好手艺，不如也帮太子绣一个，太子带着香包定会时常记起妹妹的心意。子轩双颊微微泛红，害羞地低下头。姐姐说的是，妹妹回去就为太子绣一个，明日带过来给姐姐过目。她只当我是为了与太子共有一对相似的香包，不再怀疑我收下香包的动机。当天晚上，我生了梦魇，不管不顾地将萧明从另一个妾室的床上拖了起来。萧明一点也没有责怪我，反而很高兴我能从别的女人那里把他抢过去。他压制着欲望，温柔地哄我入睡。直到深夜，他察觉到身上有什么冰冷之物，骤然从床上弹起，却发现有10多条毒蛇将床榻包围。殿下小心！眼见一条受惊的毒蛇张着血盆大口朝萧明扑来，我第一时间挡在他身前，将他护住。萧明是会一些功夫的，但面对如此之多的毒蛇，当下也懵了。他见毒蛇在我身上啃咬，惊恐地大声呼喊暗卫。忽有2个黑衣人破开屋顶进入屋内，一剑便斩尽毒蛇。而我此时已虚弱到快要昏厥，却强撑着保持住意识。迷蒙中我一语：殿下，你快走。而后假晕了过去，鼻息也越来越弱。阿言，没事了，姑不会让你有事的。昏暗的后宫长廊里，衣衫不整的萧明不顾一切地抱着我奔向太医院。他额前凌乱的发丝随风扬起，颤抖的双手也快被冻僵，可一点也不像什么高高在上的太子。我缩在他怀里，头缓缓歪下去，像一张没有重量的宣纸。阿言，阿言。萧明从未有过这种绝望无助的感觉，一遍遍呼唤我的名字，真怕极了失去我。月光如水一般洒在我和他的身上，洗尽铅华。我知道他记住了这种感觉。今夜过后，我在东宫的地位已无人可撼动。因萧明认出毒蛇的名字，我得到准确的治疗，保住一条命。他寸步不离地守了我7日，才恢复上朝。期间，萧明没有去追查毒蛇的来源，因为我向他请求将这件事交给我处理。殿下，若妾身连自己都保护不了，今后如何保护长生？萧明没有丝毫的怀疑，反正整个东宫的女人加起来也没有我和长生重要。他如姐姐说的那般，此时是真心爱我的，如今我又以身护他，让他感动的不知几何。我要的东西，只要他有，便会双手奉上。我把东宫里的妾室和通房召集在春晖殿，给他们准备好纸笔，写下心中你们认为的毒蛇案幕后主使以及缘由，若有人不愿写，以同罪论处。能在东宫生存的女人都不是傻子，她们互相看看对方，面面相觑。我这分明是要他们自相残杀，然后坐收渔翁之利。故许久没有人动笔，我抿了一口苦药，不耐地抬手。2个老嬷嬷会议，不由分说将坐在第1排第1位的陈双仪拖拽至屏风之后。凌厉的尖叫声透过薄纱砸穿内殿，但很快尖叫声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白色屏风上绽放的鲜红。女人们开始动笔了，不写是死，那还不如在面前这张宣纸上搏一线生机。我往嘴里放了一颗糖，饶有兴致地欣赏他们的表情。和上一世一样，他们很快会成为后宫嫔妃，结党站队，勾心斗角，那些手段比起朝堂亦有过之而无不及。在这些雏鹰羽翼未丰之前，我要让他们从脚趾到头发都敬畏我。而那些曾经站在谢贵妃身旁谋害姐姐的，我则一个也不会放过。
那日，我杖毙了子轩在内的3人，掌握了东宫所有女人的把柄。而陈双仪也并没有死，她自断一指，却成了我的心腹。我陆续培养了几名自己的势力，在东宫的日子过得愈发舒心，比起上一世嫁给邓齐好了千倍万倍。只是我心里时时惦记着姐姐，这份安逸本该是属于她的。可不论是父亲还是萧明，他们都没有姐姐的消息。我只能默默地关注朝堂。邓齐在长公主的扶持下平步青云，父亲与谢家结下梁子，形成2股势力，在朝中相互制衡。似乎一切都和上一世的发展一样，但本该萧明登基后才入宫的谢婉提前冒了出来，她要与我争这皇后之位。谢婉是镇远将军谢英的嫡女，也是除姐姐之外最适宜的太子妃人选。且不说她能文尚武，心思玲珑，仅这一个嫡字便让我争无可争。但我要的从来都只是权，而不是位。谢婉想当皇后，我便让她当。上一世姐姐贵为皇后，却在冷宫中抑郁而终。这一世也该谢婉体会一下从高位跌入地狱的绝望。故当我听闻萧明再一次因皇后人选与大臣们僵持不下，或将推迟登基大典的消息后，换了一身素衣，抱着长生来到御书房。眉峰紧蹙的萧明见是我，紧绷的脸色这才稍稍放松了些许，满眼歉疚地迎上来：“阿言，你放心，朕绝不会向那些逼迫朕的人妥协。”听得出，萧明已经恨上了那几个打他脸的臣子，但无可奈何才会恨，妥协是迟早的，倒不如我亲手推他一把。若逼迫陛下之人是臣妾呢？我抱着长生慢慢跪下，语气里酸涩漫涌：“阿言，陛下，新帝登基干系重大，臣妾恳请陛下立谢婉为后。可朕答应过你，不怪陛下，都是臣妾的错。若臣妾是相府嫡女，也不必叫陛下如此为难。”眼泪簌簌滑落，滴到长生脸上，惊醒了安睡的长生。他委屈的哇哇哭起来，与我无声的泪滴一起砸在萧明心上。陛下，臣妾能不能把长生过继给皇后？臣妾怕她像臣妾一样受人欺负。原本只是小声抽噎的我，用尽全身力气说完这句话，整个人忽然哭得差点背过气去。萧明瞬间被拉扯进我的情绪里，红了眼眶。长生是他的第一个儿子，又是我的孩子，在他心里早已将长生当作嫡长子。虽说太子之位选贤不选嫡，但对自己最宠爱的儿子，萧明也有他的私心。阿言，朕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与长生。朕是天子，又岂容谢家踩在朕的头上？萧明说着，回到御桌后，一把铺开诏书，笔端坚毅。我抹了把眼角，装作什么也没听懂，忙乱的起身哄长生入睡。第2日，新帝登基与封谢婉为后的诏书昭告天下。同这2封诏书一并发布的还有立储诏书。萧明将长生立为太子，又封我为皇贵妃。朝堂上下震惊不已。谢英惊觉被萧明摆了一道，但此时诏书已四海皆知，他也只能暂时忍下这口气。我在谢婉入宫前使了个小心思，将凤舞宫与永福宫的匾额对调，大大方方地搬入历代皇后的寝宫。本意是想在姐姐曾住过的屋子里生活，却被萧明误以为我心里还在介怀后位之事。他那无处安放的歉疚，化作最低规格的帝后婚礼以及最高规格的立储仪式，并在立储仪式后大宴百官。当晚，萧明拉我坐在他的左侧，谢婉则从容地于右侧席位坐下，看起来并不在意皇帝的偏宠。他那副冷静的模样，果真和姐姐描述的一般理智。上一世，姐姐与他斗了整整3年，3年间谢婉极少亲自出手，但他只要一出手，必会彻底碾杀对手，绝不给对方任何反抗的机会。这番做派让我想起了一个人，莫名的恐惧由心底滋生。我愕然看向殿中，坐在文臣中的邓齐漫不经心地品着酒，一如既往的清冷绝尘。阿言，看什么？萧明捉住我的小手，顺着我的视线望去，醋意横飞。怎么，朕不如邓侍郎好看？我红着脸瞪了萧明一眼，侧眸瞬间捕捉到谢婉脸上的一丝不对劲。直觉告诉我，他是因为听到邓侍郎3个字产生的情绪波动。能让他这种人在这种场合显心于色，答案唯有一个：邓齐对他很重要。我唇角微翘，向萧明娇嗔道：“陛下，听闻邓侍郎有一剑舞，可断高山那百川，气势如虹。今日是皇儿的大喜日子，臣妾想请邓侍郎舞一曲，博个好彩头。”萧明欣然同意，他亲自开了口，邓齐也只能放下杯盏，沉默一拜。他在大殿中央站定，提剑舞了一曲《朝夕》。月落平海天，百舸争先流。秋庭迎霜尽，千金绕指绕。被酒水浸润过略带醉意的嗓音，配上行云流水的剑姿，邓齐的每一剑似乎都要用尽心力。这一舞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，除了谢婉的。他把眼睫盖得很深，埋头将杯盏望穿。此刻，我已基本确定谢婉和邓齐关系匪浅。这也可以解释为什么上一世谢婉一入宫便势如破竹，不仅能快速立威，还能步步皆胜。大抵是因为邓齐借着长公主这层关系，
提前在后宫中为谢婉铺好了路。而以邓琪那般令寡的性子，会这么帮谢婉，定然是有利可图。至于图什么，我再清楚不过。邓琪他要的是掌控整个朝堂的权力，核心也好，长公主也好，包括我和谢婉，都不过是棋子罢了。回想起在这个疯子身边苦熬的那几十年，我脊骨渗出凉意，但心里却是澎湃翻涌。若谢婉背后之人真是邓琪，或将是我最大的机会。百官宴后，谢婉走的是老路子，并不直接针对我，而是收拾了几个东宫老人，杀鸡儆猴。我静静看他表演，步步退让，任凭他将挑衅试探都快玩出花来，我就是不接招。但萧明很心疼我，我每让步一次，他就给我和长生赏赐，还免了我晨昏定省的规矩，让我安居永福宫。3个月过去，谢婉空有雷霆手腕，却无处施展，进度较上一世慢了许多。就连宫里的格局也一直维持着平衡的局面。虽然新入宫的妃子纷纷站到他那边，但东宫的旧人却先有投靠凤栖宫的，这让谢婉百思不得其解。莫非他的情报错了？怎么东宫旧人都是油盐不进的性子？他不知道烙进那些女人骨子里的恐怖记忆，时时提醒着他们不要提及我的名字，也要多议论我一个字。惹怒皇后或许会失去荣华，而背叛我只有一个下场，生不如死。迟迟未能有所建树的谢婉开始着急，她像姐姐小册子中记录的一样，将凤栖宫门口那盆玉兰画向东南方向各移了2寸半，这是她对外传递信息的征兆。我安排人截走字条，字条里她叫邓琪老师，请求相见。等到了想要的东西，我以排练剑舞为名，召邓琪入永福宫。那一日，谢婉再坐不住，她匆匆赶到永福宫，虽没见着心心念念的邓琪，却警觉地发现了永福宫的异常。熟悉的龙涎香味，生机腾腾的玉兰花，陈年的普洱茶，还有切成9瓣的苹果，所有的细节都指向一个地方，状元府。谢婉难掩恍惚之色，强端着一副亲近模样笑问我，皇贵妃，你们永福宫将苹果切成9瓣，可是有什么讲究？我意味深长地看了皇后一眼，遣退宫女，命人关上殿门。谢婉没有阻止我，而是心急如焚地等待我的解释。鱼上钩了。臣妾的一位朋友说，酒为吉，乃至尊之术，臣妾觉得吉利。皇贵妃的那位朋友野心倒不小。谢婉抿了口茶，抬眼瞧去，发现殿门后高悬着半张太医法师的平安符。这下他真的破了防。他一直在想，为何状元府密室中的平安符只有半张，却不曾想到另外半张会在我这里。难道谢婉手一抖，茶水不受控制地溢出了几滴？我平静地抽出帕子为他擦拭，他反摁住我的手，手心冰冷如霜。皇贵妃，你也是老师的人？他是你的老师，却是我的情郎。我的开诚布公如一道惊雷击中谢婉眉心，他僵直在原地，呼吸急促。不可能，老师分明让本宫与你，我早料到他会有这种反应。轻蔑地勾起唇，随你信不信，反正你我皆为棋子。谢婉沉默片刻，情绪越是复杂，他的心越乱。姜言，你明目张胆地布置这些，不怕陛下生疑。他本能地寻找破绽，试图驳斥我的谎言。我灿灿笑道，今日知晓邓郎要来，我才放纵这一回，不曾想他只待了片刻。倒是皇后娘娘，你陪我坐了这么许久。对上我失落的双眸，谢婉仿佛看到了自己。送出去了，字条迟迟没有回应，他甚至连见都见不上老师一面。心下一动，换了个问法，老师今日都与你说了什么？邓郎说，你沉不住气，擅自约他见面，他很失望。他说，内务府的黄大监、御膳房的阿离，还有太医院的陈太医，今后可供我调遣。他还说让我忍，不要对付和心与长公主。前面几句倒是没有错处，这最后一句，谢婉敏感地起了疑心。他质问为何要对付和统领和长公主？老师与他们的关系一向不错。我露出一抹鬼魅的笑，缓缓道，谢婉，你可还记得当初邓郎来我家求亲，被我姐姐打出相府的事？我阿姐所言都是真的，只不过错不在邓郎。我张了张嘴，如鲠在喉，平静了许久，才将上辈子的所见所闻缓缓说给谢婉听。何心身强力壮，喜欢折磨人，邓琪身上每隔几日便有新伤，严重的时候连走路都走不了。而长公主更加变态，她喜欢聚众欢娱，经常强迫邓琪当着她的面与陌生男子行事，邓琪若不肯，她便用各种残忍的手段逼她屈服。最终邓琪成了比他们两个还癫狂的疯子。我所说之事虽然荒谬，但都是真的。谢婉找不到疑点，却始终无法全信，但怀疑的种子已经种下。爱慕老师的谢婉自然有许多法子去查证，只要他开始查，那么这后宫之中他能看到什么，便都由我说了算。姜言，若本宫知晓你是在诓骗本宫，本宫定让你姐姐为你陪葬。我坦然的嗤笑，诓骗你，我有必要走这一遭九死一生的险棋？若你不信我，待我们为邓郎除掉了何心和长公主，你我大可继续斗一斗。
半月后，太后生辰，长公主进宫贺寿，我因她的不撵站道不让，当众扇了她一个耳光。长公主向来跋扈，从来没受过这等屈辱，发誓要将我挫骨扬灰。只是热闹了一阵，便不了了之，因为皇后那边也和我撕破了脸。某天深夜，守着长生的奶娘打了个地铺小憩，却被突然闯入的谢婉扣上玩忽职守的罪名，生生将她从永福宫拖走。长生受了惊吓，整夜哭闹不止，我也着了风寒，卧病在床。而马上就要进入4年1度的斋月，下个月萧明整月都得待在安觉寺内祈福，他本就在为顾不上后宫而烦恼，偏又出了这档子事，恼火的命核心镇守永福宫，凡擅闯永福宫者，全都给镇杀无赦。天子一言，自不会是儿戏。但斋月过半时，风雨欲来，长公主和谢婉带人闯入永福宫，姜言你这个贱人，竟敢与男子私通！我昏昏沉沉的被人从软榻上拖拽至地板，还没完全睁开眼睛，就挨了一记响亮的耳光。皇贵妃，何心怎会和你睡在一张榻上？皇贵妃，陛下不过10多日未来永福宫，你竟如此耐不住寂寞。皇贵妃，你如此失德，怎配教养太子？我被一群妃嫔围在中间，他们争先恐后的定我私通之罪，全然不给我开口说话的机会。我干脆的站起身，冲趴在床上的何心大喊：何统领，你醒醒！何心毫无回应。谢婉示意身旁的太监前去查探。那太监一看，又伸出手指探鼻息，忽然吓得口齿不清，他死了。长公主脑袋一嗡，不经意地退了一步，呢喃道：怎会死了？明明他在酒里下的是蒙汗药。哼，自然是有人杀了何统领，欲陷害本宫。长公主，你说对不对？我将矛头指向长公主，又给谢婉递了个眼色，示意她赶紧把重点转移到命案上去，将长公主拉下水。谢婉对我的暗示视而不见。此时东宫救人宜嫔突然往前一步，她右手的断指有些可怖，却比不过此刻她望向我的猩红眼神。臣妾想到一事，与皇贵妃有关。陈双仪将当年我胁迫东宫众人并杖毕子轩3人的事添油加醋的说了一通，又说我手里有能断人心脉的秘药，他曾亲眼看见我喂给不听话的通房吃，那通房的死状与何心无二，故何心很有可能就是死在我手上的。宜嫔说完，丽嫔也站了出来，她的父亲是谢家属将，昨日家中传信告诉他，西南王剑指皇城，而军师是丞相嫡女姜嗣。皇贵妃的嫡姐意图谋反，臣妾曾发现永福宫的宫女鬼鬼祟祟地送些东西出宫，接应之人正是姜嗣离京前的好友。谋反？谢婉听了丽嫔的话，当即命人在永福宫里翻找起来。很快，他们发现了小册子，只是太监只看了一眼，就赶紧将册子交给谢婉。谢婉翻看了几页，心中一喜。我果然和陈双仪告密时说的一样，事无巨细地记录着宫中心秘，其中牵涉到太后，怕是萧明也难保下我。谢婉得意地勾起唇角。当初他决定与我联手对付何心和长公主时，就已设下圈套，等着我往里跳。我被带到太后面前，由他老人家亲审。姜言，你还有何话说？太后将小册子甩到我跟前，臣妾无话可说，请太后亲自问陛下吧。我乖顺地跪着，并不为自己辩驳，等来的却是太后一句赐死。可我不能退，更不能闹，每一步都要做到完美，才有赢得可能。在嬷嬷们准备将毒酒灌入我嘴里前，萧明终于及时赶到了。和他一起进殿的还有邓琦。萧明踹开拿着毒酒的嬷嬷，不顾太后反对，亲自将我扶起来。皇儿，姜言叛国在前，私通在后，还有杀人之嫌，你竟还要护他？母后，何心有断袖之癖，怎可能与阿言私通？至于他们说的叛国，姜嗣逃婚之日已经和姜家断绝关系，他是他，阿言是阿言，更何况阿言是太子生母，他为何要叛国？那这本册子呢？你看看，你的阿言都写了什么东西？太后命嬷嬷将小册子呈给萧明，萧明只瞥了一眼封面，便看也不再看，转手递给邓琦。邓爱卿，你告诉太后这是什么？邓琦翻阅后答，陛下想为后宫著传，是微臣建议，可先请后宫文才较好之人拟份初稿，再由史官完善。未曾想，陛下竟请皇贵妃亲自拟稿。太后震惊之余，觉得面子挂不住，顿将怒气撒在谢婉身上。皇后，你口口声声说皇贵妃私通叛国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谢婉神色变得很难看，不等她开口辩驳，翠云匆匆赶到永寿宫。她说，在永福宫的茅房里发现了一个男人。很快，一袭宫女装扮的俊俏男子被押到殿上。天威面前，他不打自招。奴是公主府的面首，长公主今日带奴入宫，是想毁了皇贵妃的名节。长公主听罢，一语不发，撞向立柱，昏死过去。太后吓得立马传唤太医，萧明却阴鸷地盯住谢婉，态度坚决。母后，而臣定会查明此事，还后宫安宁。萧明在我的暗示下，很快查出了谢婉与长公主勾结陷害我的蛛丝马迹。树倒猢狲散，宜嫔和丽嫔为了自保，指证谢婉胁迫他们污蔑皇贵妃。谢婉被废，搬入冷宫。
迈入冷宫时，他还有些恍惚，不知道自己到底哪一步出了错，一盘胜局竟也能输得惨不忍睹。我去冷宫看他，告诉他真相。其实我跟邓齐做了个交易，我许给邓齐未来掌控朝堂的权利，要他放弃你，选择支持我。我是太子生母，万一陛下早逝，太子只会听我的话，所以邓齐很乐意同意与我合作。普洱茶那些东西都是他让我准备的。他说你心思深，唯碰到他的事会失去理智。但除掉核心和长公主其实不是邓齐的命令，是我的意思。你亲手斩断了他的臂膀，他现在肯定恨死你了。谢婉，想不到吧？你的老师一步一步亲手将你送入了冷宫。谢婉的表情从震惊到失望再到绝望，他拒绝相信我的话。对了，谢老将军为了你能复宠，一把年纪带兵去平叛。西南王足20万大军，陛下却只许你父亲带10万兵马出征，你们谢家10多个男丁此行，恐怕凶多吉少。听我提到他背叛了的家族与父亲，谢婉痛苦追问为什么。因为你的老师说谢家拥兵自重，给太多兵恐会生变。因为你的老师想要谢家灭亡，这些你不是早就知道的吗？谢婉跌靠在冰冷的墙壁上，慢慢滑落，不是死人，却好像已在一声声老师里死了无数次。连续几日，冷宫里安静的可怕。我本以为半真半假的挑唆谢婉，她能支棱起来为了父亲和家族报复邓齐，却不曾想这个傻女人还想继续维护邓齐，真是让人失望。最终，谢家军险胜西南王。胜利的原因是我阿姐在关键一战中砍下了西南王的头颅，她一直卧底在西南王身侧，等待的就是这一刻。阿姐成了人人称颂的女英雄，但谢家子弟几乎死伤殆尽，谢英也战死沙场。但到底她究竟是战死的，还是被人害死的，谁又知晓？已然崩溃的谢婉给邓齐送出一封信后，选择了追随父亲。通过遗书，邓齐得知是我怂恿谢婉对付核心和长公。虽然核心和长公主对他的折磨是事实，但这正是邓齐不为外人所知的爱好。而今左膀右臂均折于我手，哪怕暴露实力，他也一定要杀我解气。在我回乡府看姐姐的路上，邓齐安排了刺客。宫里的护卫哪里敌得过他精心培养的死士？打斗声很快来到马车前，但最先到我面前的不是刀，也不是剑，而是姐姐温暖的手。阿言，快跟我走。姐姐只带了一个人，但那个人却凭一人一剑拖住所有死士。姐姐说那人叫莫长风，是很厉害的剑客。我却觉得姐姐更厉害，毕竟莫长风只听姐姐的话。听姐姐话的还有10万西南军，在姐姐的转圜劝说下，他们悉数归顺朝廷，不仅让萧明多了一支军队，还结束了西南地区数十年来的混乱。这于国于民都是天大的功绩。我向萧明提议封姐姐为女相，与父亲同为百官之首。萧明欣然同意，他亲自在宫中设宴，以感谢姐姐。那天，以前不太喝酒的姐姐破例喝了2杯，酒劲上来后，她面色绯红，有些微醺，让我扶她进屋休息。我将姐姐安顿在西厢房，自己则坐在床头守她，握着她因为握刀而变得粗粝的掌心，我眼角酸涩不止。我在宫中锦衣玉食的时候，姐姐不知在外面受了多少苦。如今谢家倒了，邓齐因死事的事情自身难保，父亲也不会再逼着姐姐嫁人，我们姐妹终于将自己的命运重新掌握在手中，往后的日子一定会越过越好的。姐姐沉沉的睡着，她的呼吸变得很轻，手背的温度渐渐变冷，安然入睡，却又悄无声息的模样令我想起何心。当我意识到哪里不对劲的时候，突然发现萧明站在屋内。阿言，不要怪朕。萧明告诉我，他和姐姐一样，活了2世，重生是帝后才有的特权。上一世，他放任姐姐和谢婉宫斗，让谢家和江家此消彼长。他以为这样坐山观虎斗就能收回皇权，可结果唐王捕蝉，黄雀在后，整个朝堂都落进邓齐的手里。他不甘心成为傀儡皇帝，最后抑郁而终。所以重回一世，他不再袖手旁观，保持着后宫的平衡，稳住朝堂，默许谢婉对付核心和长公主，伺机除掉邓齐。然后就是我姐姐，原本她只是忌惮姐姐重生，知晓历史的发展，不曾想姐姐竟然展示出君王之相。当她亲眼看到黑压压一片西南军为姐姐摇旗呐喊时，那震天动地的声音似警示她不能让姐姐活着。今日她借我的手给姐姐倒了2杯毒酒。阿言，朕知道你比朕看到的还要坚强，朕始终记得封你为后的承诺，只要你愿意，依然是朕的皇后。明明只与我装了几年恩爱，她自己还当真了。我冷声大吼，萧明，你给我滚！又用尽全身力气将他往外推，当他的身体走出门框时，我却死死拽紧他。萧明没来得及反应，3支精准的飞箭急速朝他射来，暗卫却没有出现。一箭刺穿他肩膀，一箭刺穿他的胸腔，还有一箭插在他背上。他没有马上死掉，但剑锋的毒会很快会渗入他的身体。怎么可能？怎么不可能？挂着泪水的我平静地朝他笑。萧明，重生不是帝后的特权，我也重生了。
这一世，我和姐姐很谨慎，我们每遇到一个旧人，就会小心观察试探。邓琪被赶出相府，却只是找几个说书的编排阿姐，说明他只活了一世。而你那么黑的夜，却准确地叫出了毒蛇的名字，说明你可能拥有上一世的记忆。再加上百官宴，我不过是看向文官席位，你却一眼猜到我看的是邓琪，这不合理。最后你极力维持后宫的平衡，让我和姐姐终于确定你重生了。其实你做的足够好，但你不该对我阿姐起杀心。最后那几句话我也不知道萧明听没听进去，他倒在我身上，一身死气。我摆好姿势，重新挤出眼泪，呼喊来人啊，有刺客。我前几日遭了刺客，如今萧明又死在刺客手上，邓琪成了最合适的替罪羔羊。失去核心和长公主庇护的邓琪，甚至连自保的能力也没有。莫长风一人一剑便杀穿了状元府，拎小鸡似的将邓琪从密室之中拎了出来，让他活着，这是我特地交代的。上辈子邓琪怎么折磨我的，这辈子我要百倍奉还。处理完这些肮脏的人，我和姐姐像小时候一样坐在台阶上看星星。姐姐主动开了口，阿言，邓琪刺杀你时为什么不逃？我咽了咽口水，心里直呼不妙，怎么什么事都逃不过姐姐的眼睛。当时我让翠云逃走，自己却留在马车里，因为觉得若我伤了，鲜血就是邓琪的催命符；若我死了，那姐姐就有了向萧明发难的借口。当姐姐留给我的帮手办事效率越来越快时，当我在宫里也能收到姐姐传递的消息时，我知道姐姐的力量渐渐超出了我的想象，否则她怎么能在杀了西南王后全身而退？西南军中定然有不少她的人，那场战她本应该带着叛军一路杀入京城的，却为了我和长生乖乖卸甲回京领赏。你是不是觉得登上95之位，做一国女帝是我想要的生活？我点头沉吟，阿姐，你终活一世，就应该随心而活。阿言不想拖住姐姐的步伐。傻瓜，守着你和长生，就是阿姐心中最想要的生活。当上女帝，失去妹妹和小外甥，这种重生又有什么意义？阿姐，我懂了。那你当女相为小长生守江山好不好？我钻进姐姐怀里，整个人都放松下来，第一次发觉京城里的空气竟如此香甜。之后长生登基，我垂帘听政，姐姐为女相，她以治世之才造福百姓，匡扶社稷。后来人们渐渐忘记了她是女相，在提起姜子时，人人都会尊敬地唤一声丞相大人，而我依然叫她阿姐，不管是在朝堂亦或在皇宫，这是我重生一世拼尽全力获得的自由。全文完。